你咋说走就走了呢？不是，头爷，你在北京就跟我亲爹一样，我每次来你这儿，我就觉得我特别舒服。但是如果你要是真的再提相亲的事儿，我就再也不敢来了。你看你这个孩子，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这是天经地义的事儿吧？是吧？你说你一个人在这打拼，他拼到什么时候了？啊？越拼越老嘞。你看哈，你找个北京的坐地户，是吧？将来遇到什困难了，遇到什事儿了，这不也好解决吗？我知道你对我都是好意，可是你看我现在也有工作了，我也升职了，我也加薪了，我还有好朋友，我没有精力去谈恋爱啊。那你去可以接触接触嘛，是吧？不是有那么句老话吗？人吃五谷杂粮，活的就是个冬暖夏凉。哎呀，我就发现你们这些年轻人哈，怎么对事都冷淡了啊？我告诉你吧，冷着冷着，淡着淡着，你就老了，老姑娘了，嫁不出去了，老光棍了，那个时候没人理你了。哎，不做就不会死，你以为你这样很牛掰啊，很时尚？告诉你吧，过不了2年，你就是个黄脸婆，灰头土脸。人才啊，原来你是人才啊！太厉害了，你太棒了！来，反了！我知道。哎呀，你这个孩子呀，别总想着外表的光鲜亮丽呀，你得想想人间冷暖。人才，人才，哼，金句儿啊！哎呀，哎，干嘛呢？风风火火的啊！我刚才想到一个特别好的选题，我得赶紧回来把它写下来，找资料。选题？什么选题啊？名字就叫“写字楼人生 PK 胡同里的智慧”。这名字，哎呀，听着。内容打算怎么做啊？我打算呢去采访10个在写字楼上班的白领或者是金领，问他们3个关键词的问题，一个是什么是真的理想，什么是好的爱情，什么是对的人生。同样的问题，我再去问10个生活在胡同里的那种大爷大妈，就是特别接地气的那种。我明白你想做什么了，有点意思，但是这个题目太大太笼统了，就最好能找到那种更精准的、更小的切口进入。什么意思？你别说话。焦虑，做焦虑。什么意思？这个选题你来做，名字就叫做“写字楼的惨烈人生 PK 菜市场的悠闲时光”。我们以为我们都挺好。不是，欣姐，这标题这么长，我们放在哪个期刊里面啊？放到新媒体平台啊。今天下午秦敏找我聊过了，公司要组建新媒体部，我是负责人。我要开一个新的公号，叫“时尚实验室”。这个选题你先做，具体放到哪一期我来定。你愿不愿意来新媒体部啊？哎，只要你愿意来，我答应让你做专题编辑啊，怎么样？我当然愿意啊，但是我流程编辑的工作怎么办？那个我去找秦敏聊啊。最重要的是你愿不愿意？我愿意啊！啊，谢谢您，欣姐。呀！但你觉得我行吗？我觉得就凭你回来记选题，你行。我去，欣姐、琳娜，哎呀，陈木头这次又有麻烦了，你们快看呀，快看视频，怎么了？网上都炸了。主编，律师已经在来的路上，他们已经研究了视频的内容，并且呢找到了那个被打的人。然后呢？比较麻烦。怎么麻烦了？
被打的那个人是属于狗仔团队的，不接受私了和调解。而且律师说他们的人特别懂，为了防止我们反告他们勒索，所以没有提出任何和解条件。没有别的办法了。其实私下里我跟他们这个团队是打过交道的，他们都有约定俗成的报价。多少？封口费200万，还不包括被打人的医药费和安慰金。我接下来该怎么做？你接下来什么都不能做，不能接受任何采访，也不做任何回应。我们先看看整个事件的舆论口径往哪个方向偏吧。哎，刘警官，刘警官，我们我去打个电话。哦，谢谢啊。主任，疼不疼？律师很快就到了，现在情况比较棘手，不是很容易处理。我刚才咨询过邓文了，我现在不能站出来替你说话，请你见谅。不过你放心，等到合适的时机，我一定会。我没工作了。什么？公司派人查了我的账，有些问题没办法说清楚。领导让我自己辞职走人，显得大家都不好看。唉，完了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不至于，一份工作而已。说的轻巧，这圈子就那么挺点儿大，你以为还会有别的公司要我吗？那你可以去别的行当。去你们公司啊？我所有的资源、所有的关系都在这个圈子里，我攒了将近10年，没了，全都没了。只剩下跟你这段破婚姻了。
那真实的情况到底是什么样的呢？陈开怡，陈小姐，请问现在到底你们谁是主编呢？陈小姐，你回答一下问题吧，陈小姐。你刚刚问的是什么？两位到底现在谁是真正的主编？我们也在等待总部最后的定论。所以你并不承认萧红雪是主编，对吗？萧红雪是不是主编都不大需要我的承认，还是需要的，不然外界会对我们有所误会。外界对我们其实更多的是关心。在这儿呢，我也要谢谢大家一直以来的关心。只不过你们每天这样围着，确实影响了我们的工作。大家毕竟是同行嘛。有几句话我非常想借着今天这个机会跟你们坦诚沟通。这段时间，我确实始终回避你们，并非害怕或者恐惧，而是认为没有必要。媒体是社会公器，它应该关注更重要、更有社会价值的事件，而不是用来窥视我或者任何人的私人生活。我们都是同行，我们都深知媒体应该秉承什么样的信念跟精神。我们应该坚持那些正确的但是艰难的信念，而不是去选择那些粗鄙容易的事情一头扎进去。理性的大厦需要漫长的时间构建，而摧毁只需要瞬间。这是我对近期发生全部事情做出的最后回应，也希望你们对我的关心到此为止。谢谢。谢谢。老大，那我先回趟公司吧，你慢慢聊啊。啊，好。拜。哎呀，其实晶晶在这儿也可以，自己人。听说你最近很勤快啊，把全公司的人都拉拢了一遍。你的普通话进步真是飞速，拉拢这个词儿我都没有想到啊。过奖。我和开怡的关系你是知道的哦。我知道。说实话，我从来没有想过会跟你站在一条阵线上。听说你们时尚盛典的事情弄得不是很开心啊？你知不知道时尚盛典为什么会无限期的停摆呢？你说说看。我问你啊，肖主编之前其实已经把时尚盛典的总策划全权交给你了，没错吧？而且在接下来，无论是从策划、筹备、创意，肖主编也都没有干涉过你，是不是？如果不是陈开怡突然弄了一个什么资本的幌子啊，临时换回了话语权，时尚盛典品牌赞助、广告商，你我都非常清楚，就差临门一脚了。但是陈开怡弄了一个什么不可抗力？什么是不可抗力啊？答案很简单，这次的权力斗争啊，陈开怡突然尝到了失败的滋味。当然，现在他们还在僵持之中，胜负很难说。但是明眼人都看得出来，他怕了。每年的时尚盛典啊，都是陈开怡彰显他权力他最高光的时候。向总、肖主编已经让他很害怕了。如果这个时候，在现在这个关键的阶段，这些风光都让你出了，那他不是腹背受敌吗？所以，我认为啊，当然是我认为，他可能会拼了命的，把你能往上爬的台阶一层一层的全部都撤掉。卢总监啊，你每天想这么多事情，晚上会不会睡不着啊？我看到你一手辛辛苦苦弄起来的时尚盛典被人家撤掉，我也难受。哎呀，我连个绯闻都没有。
我兢兢业业为公司，任劳任怨为工作，我心昭昭，可照明月。谁要开我，我一定抵抗到底。现在肖主编已经回来了，盛装已经变回原来的样子，我也要回归我的本职。盛装只有一个主编，那就是萧红雪主编。盛装只有一个未来，那就是没有某些人的未来。别看了，说哪儿了？啊？我们说到底是应该输出价值还是贩卖情绪？对，这就是我认为你们新媒体部门现在做内容最大的问题。好，那我们还是就事论事。如果光讲述两种不同的生活方式，没人看，必须要高举高打焦虑这个情绪点。您不知道，手机阅读和纸质阅读是两种截然不同的阅读规律。手机阅读的读者根本不在乎我们怎么谋篇布局，更不会要求字字珠玑，他们就是要看最简单、最直接的情绪点。我们以前做文章，90%的时间用来做内容，2%到3%的时间用来想一个标题。可是自媒体账号真不一样，我们得用50%的精力去想一个标题。一个好的标题就赢了一大半儿。那什么是标题？就是要把一个情绪点打爆打穿，让读者共情，阅读量和转发量才能上去。这就是问题啊！这不就是廉价的眼球效应吗？我们做的是内容，又不是噱头。头儿，您得学会把传统媒体人的傲慢放下，才能真正拥抱新媒体。你把踏踏实实做内容叫做傲慢是吗？是。对于在网络上和手机端阅读的受众来说，您这个态度就是傲慢。而且我答应回来负责新媒体部，是因为陈开怡承诺了，这个部门所有的内容标准我来定。对于我们部门来说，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人手问题。古华李娜已经进来了，陈然也想过来，那专题组就没有人了。而且你也看到了，做杂志内容和做新媒体内容是两种思路，我们不可能一直这么坚韧下去，必须得赶紧去找主编申请招人。再不解决人手的问题，那所有的内容都会停摆。人手问题我会解决，但是我可以告诉你，你这样做内容的方式我不可能同意。头儿，必须跟您说清楚一点，这不是我的方式，也不是我喜欢的方式，这是新媒体的方式。您同意或者不同意，它都会是这样。怎么样？我刚才帅不帅？简直帅翻了！说说。就是帅。主要是那种正义感，特别有那种登高一呼，一呼百应的感觉，那种山高人为峰，那种振臂一呼，激情昂扬的帅。陈默，你懂我，尤其今天特别懂我。老大，还有呢？还有啊，我觉得你特别勇敢。哎，你知道那个好莱坞那个名场面吗？就是那个英雄，就是危急的时刻总有一个英雄挺身而出，然后那个英雄一出场的时候就可以，我知道你尽力了，可以，我懂。但是今天我是不是英雄，它不是最重要的，而是要让陈开怡知道，支持他的人没有那么多，而支持萧红雪的人会越来越多。以前是暗地里在战斗，而现在就是撕破脸，明着斗。可是老大，那这样是不是以后就没有退路了？在职场，手里一定要捏住一些东西，你才有退路。绝对不要当那些
默默无闻的透明人，很容易被当作牺牲品就没了。你想要有一席之地，要怎么办呢？刷存在感。在这个特殊的时期，我们要把事情搞大，搞到最大，让所有人都知道。这样我们就有足够的空间和余地去周旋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老大。现在我该做的都做到了，就看老向给不给力了。你好，小姐，这里不能长时间停车的。就2分钟，谢谢。周鑫，我觉得不管时代怎么变，我们不能忘了自己是谁，对吗？我们是谁呢？乔治以前常跟我说，媒体的深度就是一个时代的基础温度。我知道传统媒体和新媒体有很大的不一样，但是我们不能忘了我们为什么要从事这个行业。我要养家糊口。头儿，真的，我们不一样。我明白，我明白，你有你的生活压力，但是这不光是生活压力的问题。您已经站在食物链的顶端了，您当然可以去追求更形而上的需求，理想、使命、责任、未来这些大词儿放到您身上毫无违和感。但是我不行，我得赚钱、还房贷、养孩子、养父母，还得应付前夫。我没有余力再去追随你了。头儿，说白了，我知道自己该做什么。世界就是这个样子了，我只能努力的融入，努力的生存下来，我别无选择。周鑫，我觉得我们之间不应该有这样的壁垒。事实上就是有这样的壁垒，我们不能对真正的差异视而不见。看新媒体账号的人和愿意花钱订阅盛装的人一样吗？上网买高仿的人和去巴黎买最新款时装的人，他们就是不一样啊。时尚的本质之一就是巨大的消费差异，不然那些优越感从何而来呢？我理解您的追求，也理解您的不甘。如果我可以，我愿意像以前一样跟您并肩作战，但是我做不到了。时代就是在撕裂，就像现在的公司一样，每个人都要站队，每个人都要选择自己的路。我已经做出了选择，我愿意为这个选择承担所有的代价。严总监，有人找您。你怎么了？你在开会啊？啊。那我等你好了。你开完了？好，那你跟我走吧。去哪儿？我拿小包。走。什么情况？美食特浓，我猜你现在急需这个。
刚刚和安东尼通电话了。怎么说？向霆锋给他了一个更高的收购价。怎么可能？向霆锋哪来这么多钱？应该是找到什么人做了靠山吧。那安东尼呢？他怎么说呀？什么也没说。不表态也是一种表态。可是你找的资方代表现在不正在巴黎跟他们谈收购的事儿吗？谈判还在继续，一切看起来都没什么改变。可是他突然跟我提到向霆锋，再问他又什么都不说了。还是老一套，玩制衡，让我跟向霆锋斗。他是商人，只看最后的利益。那就斗呗，反正我们现在也没别的选择。我不怕斗，可是盛装怎么办？这倒是真的问题。你不知道，大家现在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谁也不知道你跟萧红雪最后谁会当主编，所以在这个时候呢，每个人都在拿捏分寸，权衡利弊。你们俩谁都不能得罪。还有那个鲁彬彬，他简直就是个二货，天天在那煽风点火，不怕把事。狗仔那边有什么消息了吗？封口费150万，我托的中间人私下里跟我说的。他们很贼啊，一点痕迹都没留下。所以，我们也找不到什么反击的把柄。中间人还等着我回话呢，要不然我再跟他们去砍砍价。不用，1分钱都不给。不给？那他们肯定会死咬着雷启泰不放的呀。谁让他动手打人？他又不是小孩子了。应该要为自己的行为负责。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帮他找个好点的律师，其他的交给法律。你确定？确定。行。您刚才说的这个歌哨音呐，这必须得在2环里边，得是家养的那种。家歌得有胡同的地方，有墙头，墙头上要长着狗尾巴草，蓝蓝的天，明晃晃的太阳，那飞起来才有歌哨的韵味。您看现在楼房林立，已经没有那个意境了。让我想起一句话：去国怀乡，每一声歌哨音都是乡愁。这话谁说的？以前有一个帮我写专栏的作者写的，他是地道的北京人，现在移民到了澳大利亚。可惜了。可惜什么呢？可惜认识你晚了。走吧，我们要来不及了。顾先生，不管这一次你能不能帮我们，能认识你我很高兴。今天时间有点仓促，下次我们好好聚。好。顾先生。我的话你听明白了，你的话我也听懂了。事已至此，我也有一些话想要送给你。洗耳恭听，愿闻其详。我知道你是谁，我知道你的本事，咱们合作，双赢。咱们拆伙，
巨孙，我只能说，我很遗憾你做的决定。再见。撑不住了，已经开始起哄了。邓文，你去宣布一下取消发布会吧。好，等一下。你们都先出去一下。你怎么了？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啊？到底怎么了？嗯？好了，吃东西了。吃饭了，干嘛呢你？怎么了？你不舒服啊？什么呀？放开你！太土了！拿着拿着。从哪儿捡来的花儿啊？呀，你脸怎么了？我脸怎么了？像花儿一样好看。你喝了吧你？行，吃饭。这个人怎么总是没个正形？我小时候见过飞碟，又来，真的，就停在我家院子里。我以为他要带我去外星呢，结果没有。嗯，接着编。他就停在那儿，离地面特近，悬浮着。我赶紧叫我爸妈出来看，他们出来之后却什么都看不到。可他明明就在那儿，他们就是看不到。后来飞碟飞走了。速度特快，嗖一下就没了。我就指着飞碟飞走的方向，我跟我爸妈说：“你快看啊，它飞走了！”哎呀，当然了，他们还是看不见。后来我爸说：“雷启泰啊，雷启泰，为了不写作业，你是什么瞎话都敢编。”嗯，你爸还是挺了解你的。不过从那之后，我明白一道理。什么道理？这个世界上，明明有很多东西它就在那儿。可是有的人就是看不见，比如说，比如什么？比如我爱你。可你就是看不见。不回头就过去了，此刻的心。去你！哎！你毁容了我这辈子，可就赖上你了。我刚刚看见飞碟了，慢慢沉淀成夜曲。
开一，从领证的时候我就在想，我们怎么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呢？渐渐发展成趣。想要的爱，我先给予，拥你在怀里，想紧抱住自己，千丝万缕，沉默不语。想说的爱，我写给你，写爱的字体，想刻在时光里，暴风骤雨，永远熟悉你这套小把戏。现在不是这个时候。你到底要说什么？想假装演对夫妻，那10个人也是演，100个人也是演，演呗。怕什么呢？发布会照常进行。请大家安静一下，安静一下。非常抱歉啊，让各位久等了。那现在呢，我们的新婚答谢发布会就正式开始。首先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盛装的公关总监邓文，今天客串一下我们发布会的主持人，主持的不好啊，请大家多多见谅。我知道在座的各位呢都等得有点心急了，那就这样。我们呢也话不多说，赶紧请出今天发布会的主角，让我们掌声有请陈开怡女士、雷启泰先生。让酒店都派了保安过来。安保组来1队人到会场。我怎么觉得这气氛有点古怪？这来者不善。再这么下去，非得出事不可。我打算压缩一下提问时间，只留10分钟。5分钟，3个问题，速战速决。也行。很久没有看到你了，你怎么今天会在这出现了？看见鲁彬彬了吗？你不知道吗？开已经把他辞退了。我知道，所以他肯定会来。什么意思啊？这鲁彬彬千万别做傻事儿。他可真也来。坦白说，我是一个对婚姻有些畏惧的人，对人与人之间长期的亲密相处，也不是那么的有耐心跟信心，也不大愿意进入日常的平淡生活。我所渴望的生活始终是充满斗志、充满激情，并且充满创造力的。我和雷先生相逢于微时，他是一位非常宽容、风趣、很有魅力的男人。其实我们2个人很早就在恋爱中了，只是我们彼此有过约定，没有到合适的时机之前，我们不会对外公布我们的感情状况，因为我们始终觉得感情是我们2个人的私事，但没想到引起这么大的误会，还要专门办一场发布会来澄清。雷先生心态比我好，他说，既然大家都是关心我们，倒不如大大方方地办一场答谢会。大家都知道我是媒体人，在座的各位媒体人
都算是我的娘家人。今天呢，就算是带我先生来见见我的娘家人。不是，能不能说重点啊？到底存不存在性贿赂？突然结婚是不是为了逃脱责任？别转移话题啊，也别转移视线，更不要甩锅给酒店，实话实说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结婚当然是因为相爱，而且从3年前开始，我们就已经在恋爱了。这是我最后一次陈述这个客观事实。哎，那么为什么雷启泰这几年所在的公司，不管是哪家公司，每年都会给盛装投放大量的这种广告费呢？大家都知道，盛装是国内顶级的时尚刊物，每年固定在我们杂志投放广告的品牌有70、80家。我丈夫这些年任职的公司，本来就跟我们杂志保持着密切的合作关系，而且他们投放广告的价格，完全是遵照我们杂志公开的刊例价进行的。在酒店视频公开之前，雷启泰还在跟一个叫做 Vivian 的网红谈恋爱。为什么视频一公开，你们就火速结婚了呢？请问一下雷启泰先生，您还记得大明湖畔的 Vivian 小姐吗？我承认，在我们结婚之前，我先生确实跟别的女人有恋爱关系，但这件事情的责任在我。由于我太忙于工作，忽略了他很多感受。我在处理这段感情的时候过于强势，没有给他足够的尊重。我太自信我们这些年拥有的感情基础，而忽视了他对这段情感关系的需求有所改变。在此，我们也要非常诚挚地向那位 Vivian 姑娘道歉。由于我丈夫一时的冒失、轻佻和不负责任，给她造成了伤害，也衷心的希望她能尽快的从这段错误的感情中走出来。我们夫妻俩也会在这个事情中吸取教训，更好的面对未来的婚姻生活，是吧？谢谢。有这样的，都网红形象真是。亲爱的媒体朋友们，因为时间关系呢，我们今天的发布会啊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让我们用掌声祝福陈开怡女士和雷启泰先生婚姻美满，生活幸福。各位媒体朋友，